马桶人也太毒瘤了吧，欧特挑战击败300个马桶人，并且获得泰坦音响人形态。300个，哎，这要打到啥时候去？你的所有作品我都3连了。摊牌，这是奥特在罗布勒斯又发现的一款马桶人对战监控人的游戏。开局咱们就是一个小小的监控人，并且只有不断击败马桶人才能获得进化。好家伙，只要击败300个就可以获得泰坦音响人形态。哎，旁边的是傻子巨型电视人。在小小的花园里面，好的，第一个敌人小型马桶，这时候咱们的武器对敌人只有冰冻效果，然后呢就可以走上前去按下它的冲水按钮，哎，这样呢就可以成功消灭一只马桶人。除了小型马桶呢，还有这种巨型马桶，但是由于前期的监控人实力是非常弱的，所以击败马桶人的办法只有一种，就是按下冲水按钮。那么在这一次的战斗中，我直接发现了马桶家族的老巢，于是在顺利解决掉这几只马桶人之后，奥特终于迎来了第一次进化，巨型摄像机人。可以看到现在的巨型摄像机人体型已经和巨型马桶人差不多了，并且我又发现了一只巨型 DJ 马桶人。但是有一说一，现在咱们的武器还是只有冰冻效果，想要彻底击败马桶人还是得按下它的冲水按钮才行，并且这里还有一只强大的基曼马桶人。我操，哎，我立马跳起来，还没人家的马桶底座高。那么在消灭了50只马桶人之后，巨型摄像机人又迎来了进化，泰坦监控人。等等，这个巨型监控人为啥感觉还是这么矮？好家伙，虽然这个形态下的监控人一个激光就能消灭小型马桶人，但是这也比基曼马桶人差太多了吧。并且就当我跳到基曼马桶人的身后，发现根本无法顺利的按下他的冲水按钮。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就当我第三次跳到他的身上之后，哎，我就被基曼马桶人的激光给击碎了，可还行。那么在奥特不断的击败一个又一个的马桶人之后，总算是解锁了下一个形态，照相机人，并且这只照相机人也自带一个武器。我来去世。好家伙，刚一出场又被这个基曼给消灭了。那么为了解锁到泰坦音响人，奥特先得到了一个普通巨型音响人，现在呢奥特已经击败了170多个马桶人。那么为了解锁泰坦音响人，我直接就是别打了，我不打你了。哎呦我的妈。那么最后就给大家看看解锁了的泰坦音响人究竟有多厉害。